食堂的蒸箱又跳闸了，一合闸就跳到那个2级配电箱去了，肯定是加热管烧坏了。里面总共有3个，咱现在拿万用表测一下，看看使用万用表怎么测漏电。其实用万用表测漏电呢，只要有电阻档位都可以测漏电。咱这一款万用表呢是开机你就可以测，你也可以调到手动档位都可以。开机自动识别电压、电流、电阻，看一下，1兆欧以下为漏电。1根表笔对地线，1根表笔对火线，显示的多少？1000欧，那1000欧肯定是漏电了。现在主要是看哪根加热管漏电。总共是3根加热管，把后面给打开。里面总共3组加热管，这里头也进水，进的太多了，全是水。220的，把这个给它拆掉，分开的，看哪一组漏电了，或者烧了，或者是全进水了吗？这锅彻底是不行了吗？还是到时候咱看一下。这个全给它拆下来了，拆下来呢，1组、2组、3组。万用表测量漏电时呢，还是1根表笔对着咱们蒸箱的一个外壳，或者搭着地线都可以。第1组没有问题，第2组没有问题，第3组。1根表笔对地线，1兆欧以下，那就是这一根加热管发生漏电。又找了一个，这是晚上我天天晚上直播当道具，这个是220的加热管，咱换上它，再量一下，看一下。换上以后启动一下试一下，没问题。测一下电流是多少。直接去测量电流，15安，15安的电流。测量电压还是直接去测量就可以。里边没加水哦。我知道。380，没有问题，开机就可以测量电压、电阻、漏电，都可以。